我是一条毛毛虫，由于身处妖界底层，没有任何妖界男子愿意与我双修。这天夜里，我在溪边捡了一只受伤的黑乌鸦，它的一只翅膀断了，止不住的流血。我把它带回了家，帮它清理伤口，又找了些草药涂抹包扎。黑乌鸦醒来后化出人形，居然是个拥有8块腹肌、皮肤黝黑的美男子，分明的轮廓，精致的五官，看得我咽了口水。再后来，黑乌鸦的伤势好转，对我感恩戴德。他拔下自己的3根黑羽毛，虫娘，这3根黑羽毛代表3个愿望。将来如果遇见任何问题，只需要拿出1根，我便能出现在你的面前。我捏着3根黑羽毛，挣扎片刻，鼓起勇气抽出1根道：那我用1根，要你今夜陪我睡一晚。大家好，欢迎收看皮皮听书。黑乌鸦瞳孔睁大，仿佛受到了天大的侮辱。虫娘，你岂能如此乘人之危？我坐到床沿上，哀求道：鸭哥，你也别怪我。我这样的妖精到了一定的年纪，如果始终不能吸取到男子的阳气，功力就无法得到晋升。看在我救了你一命，你今夜就从了我吧。黑乌鸦双手紧紧环抱自己，一边往床里面躲。岂有此理！岂有此理！你这虫妖竟然如此不知廉耻！我羞得满面通红，可是却不肯放过这来之不易的机会。他说好的1根羽毛1个愿望，也不能食言吧？况且，如果错过了这帅气的黑乌鸦，将来别说找个美男子，就是找个男人，都难于上青天了。于是，我也只好红着脸霸王硬上，趁他受了伤，将他压在身下，强制住他。黑乌鸦由于反抗，不停地喘着粗气，喷在我的脖子上，燥热不堪。别挣扎了，鸭哥，否则3根羽毛3个愿望我都要。他闻言受到了极大的威胁，只好停止了挣扎。我俯身，深深吻上了那张俊朗又惊恐的脸颊。那晚，窗外月光清亮，黑乌鸦的阳气源源不断进入我的身体，折腾了一整夜，终于筋疲力尽。我带着笑意沉沉睡去，因为我知道，终于完成了修炼的重要一步。第二天我醒来的时候，黑乌鸦已经离开，枕边的黑羽毛还有2根。我伸了个懒腰，只觉得浑身舒畅，前所未有的满足。可当我坐起身，却觉察到了体内仿佛有一股暖流在涌动。我跳下床，走到铜镜前，镜中的我似乎容光焕发。我试着调动妖力，只是心念一动，一团比过去强大数十倍的妖气便在掌心凝聚成型，甚至发出了滋滋的声响。我目瞪口呆，我竟然一夜之间就突破了100年都未能突破的瓶颈，晋升到了中阶妖精的行列。感受着体内澎湃的力量，我忍不住感叹，这黑乌鸦，这男人可真好使。难怪我的修炼一直跟不上那牵牛花，不就是没他会勾引男人吗？我脑中灵光一闪，忽然想起了妖界古书上的一段记载，说天地间阳气至纯至刚者，9天之上的神族。啊，不敢想。黑乌鸦用着尚且如此，要是那天能捡个真龙回家，我岂不是能立马飞升成仙？这就想想而已。我拍了拍自己的脸，让自己清醒过来。毕竟这次的效果我已经很满意了。随便在溪边捡回来的男人，不但长得帅，阳气还这么顶用。我美滋滋地将2根羽毛贴身收好，看来以后的修行路上还能用得到。出门觅食，对面就是牵牛花精的屋子。平日里，在他屋子旁边接2粒露水，都会被他破口大骂。可现在不一样了，我现在是中阶小妖，牵牛花精已经奈何不了我要去他屋顶摘露水了。这样想着，我不由得咧开嘴角笑了笑，一个飞身到了牵牛花精的屋顶。果然，这里的露水够我采1整瓶了。这露水晶莹剔透，是美容养颜的佳品。我取出1只空瓶，小心翼翼搜集。这个时候，一阵声音从屋内传来，我停下手里的动作，仔细聆听。那不就是我和黑乌鸦夜里在屋里闹出的那点动静？不会吧？光天白日的，牵牛花精就开始了，没日没夜的。那他功力也没见得有多大提升啊？难道是他找的男人不行？可我没记错的话，他上月带回来的可是蝎子精。
蝎子精的阳气不比黑乌鸦的好使吗？鬼使神差的，我飞身到窗边，想要一探究竟，可眼前的一幕直接让我快呕吐出来。这个自诩为小牡丹的牵牛花，此时此刻正跟一只肥大的牛蛙交合在一起。那可是牛蛙啊，浑身腥臭，眼瞪嘴大，身形离奇臃肿。他怎么敢怎么啃的啊？可那尊黏糊糊的身躯在他身上蠕动，牵牛花精却是一脸享受的表情。我犯了个干呕，赶紧把瓶里的露水倒掉，快速跑回了家。八卦的脑子里还在反复思索，牵牛花疯了吗？蝎子精他不爱了？还是说蝎子精不知道这事儿？牵牛花偷人了？但是话说话来，我也得庆幸自己没被发现。换了以往自己那点功力，当时被吓到，肯定一个不稳，瓶子砸了，再惊动了这偷情的二人。我以前本来就连牵牛花都打不过，要再加上这一大头牛蛙，不得直接把我毛毛虫撕成两半，差点就被灭口了呀！好险啊，好险啊，逃过了一劫啊！多亏了黑乌鸦的阳气，等下次修仙遇见瓶颈，再用一根羽毛的时候，我得继续好好感谢它。想到这里，我才放松下来。我接下来要忙碌的是为参加1年1度的百花宴做准备。百花仙子举办的百花宴，只有中阶以上的妖精才能够去参加。参加百花宴是我的一个夙愿。之前夜晚在溪边赏月的时候，听见小荷花精在跟鲤鱼精聊天，说是从百花宴上的糕点都是用灵力做的，每吃一个就增长3-5年的灵力。当时就羡慕的我直流口水，一是因为我馋，想吃糕点，二是因为这种吃着糕点就能增长灵力的事情，为什么没有发生在我的身上？想来想去，都是我不够资格参加百花宴而已。可以前我不够资格，现在够了。我要去百花宴上大开吃戒，哪儿有糕点蹲哪儿吃就完了。一顿吃下来，说不定能增长个180年的修为。于是，为了能参加这百花宴，我也是花了大价钱，从蝴蝶精那儿买了一身色彩斑斓的羽衣。不得不说，人靠衣装，虫靠羽装。我毛毛虫穿上这蝴蝶精的羽衣，只要我自己不承认，谁不以为我是花界的小妖？根本和虫不搭边好吗？上下左右欣赏一番，我满意地点了点头。很快到了百花宴这天，我早早起床，对着镜子梳妆打扮，换上彩色雨衣，用露水洗了把脸，擦上胭脂水粉。我把自己打扮得精神抖擞，小心翼翼揣上拜贴，这才心满意足地朝着百花仙子的仙府飞去。百花仙子的仙府坐落在云端之上，仙气缭绕。门口有2位身着铠甲的天兵把守，见到持烫金拜帖的妖精，核对身份，便会放行。我还是头一回来到这样气派的地方，不免有些局促，低着头快步走了进去。仙府内早已是花香四溢，长长的白玉桌案上摆满了各式各样精致的糕点和鲜果。为了这一顿能多吃一些，我昨天一整天都没吃饭。于是，当我看到那些晶莹剔透、散发着诱人灵气的糕点时，口水都快流下来了。我寻了个不起眼的角落坐下，迫不及待地捏起一块桂花糕塞进嘴里，香甜软糯的口感在舌尖化开，一股精纯的灵力顺着喉咙涌入体内。果然名不虚传，我双眼放光，决定今天定要将这里所有的糕点都尝个遍。好在我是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妖，认识我的人并不多，免去了寒暄的繁文缛节，只需要悄悄吃东西就好。我左右开弓，左手一块莲花糕，右手一块芙蓉酥，嘴里还塞得满满当当，腮帮子鼓得像只仓鼠，腹中一股股暖流乱窜，每一口都化作实打实的灵力，比我过去苦修10年还有用。我所在的桌上，盘子很快空了一半。正当我伸出舌头舔掉嘴角的残渣，准备向下一盘桃花酥进军时，大殿内的仙乐忽然一停，所有的妖精都安静了下来，齐齐朝着主位望去。只见一位身着百花长裙，容貌绝美，气质雍容华贵的仙子缓缓走上高台。她便是这百花仙境的主人，百花仙子。她的目光温和而威严，轻轻扫过在场的每一位妖精，朱唇轻启，声音如玉珠落盘。多谢各位仙友今日能赏光来参加我的百花宴。简单的开场白后，她的眼眶忽然微微泛红，
声音也带上了一丝哽咽。今日除了与各位先有同乐，我还有一件天大的喜事要宣布。大殿内顿时一片寂静，所有人都竖起了耳朵，连我也不由自主地放慢了咀嚼的速度，好奇地望向他。百花仙子深吸一口气，想必各位都知道，1000年前我那尚在襁褓中的女儿被魔界盗走，至今下落不明。1000年以来，我日夜思念，肝肠寸断，皇天不负有心人，就在不久前，我终于找到了我的亲生女儿。此言一出，满座哗然。这可是妖界和仙界1000年来的头等大事。百花仙子的女儿找到了，那可是拥有神族血脉的仙子啊！大家交头接耳，议论纷纷，都在猜测这位仙子究竟现在身在何处，姓甚名谁。我心中也充满了好奇。在高台之上，百花仙子抬手轻轻一招，柔声道：“我的好孩子，快过来，让大家看看你。”在万众瞩目之下，一道熟悉的身影从屏风后款款走出。她穿着一身华丽的粉色宫装，裙摆上绣着金色的凤凰，头上插着数不清的珠钗玉环，脸上画着精致而又高傲的妆容。当我看清那张脸时，嘴里的半块莲花糕啪嗒一声掉在了桌上。那不是牵牛花吗？她怎么会在这里，还穿成这副模样？只见牵牛花走到百花仙子身边，亲昵地挽住她的手臂，脸上挂着得意洋洋的笑容，眼神高傲地扫过台下每一个震惊的面孔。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整个大殿瞬间炸开了锅，而我的脑子却比这大殿还要乱。那个平日里总在屋前炫耀心得的珠钗，为了几滴露水便能与我争吵半天的邻居，那个为了提升修为，什么蝎子精、牛蛙精都来者不拒的牵牛花，她竟然是血脉高贵的百花仙子之女，这简直是天底下最荒唐的笑话，荒谬绝伦。前几日我可是亲眼瞧见这牵牛花和浑身腥臭的牛蛙精苟合，此刻竟然摇身一变成了身份尊贵的仙子，这仙界是什么草台班子吗？而此时此刻，眼前的百花仙子慈爱地抚摸着牵牛花的头发，满脸骄傲地宣布了第二件事：小女失而复得，乃是天大的喜事。为庆贺此事，我已与天界商议，为小女定下了一门亲事。她的夫君便是9天之上司掌四海的真神龙太子殿下。我的脑子彻底一片空白。龙太子，真神！我倒吸一口凉气，那可是真神啊，是古书上记载的天地间阳气至纯至刚的存在，是我连做梦都不敢肖想的顶尖神奇。而这样的天赐良缘，竟然落在了牵牛花的头上。我的脑海中不由自主地浮现出几日前在窗外看到的那一幕：肥大臃肿、浑身粘液的牛蛙精和牵牛花精纠缠在一起，而如今她却要嫁给尊贵无比的龙太子了。我心中五味杂陈，说不清是嫉妒还是鄙夷。也不知那高高在上的龙太子若是知道了自己未来的太子妃曾与一只牛蛙精有过艳史，是原谅他呢，还是原谅他呢？我摇了摇头，重新捏起一块糕点，塞进了嘴里。管他什么仙子公主，管他什么真神太子，还是趁机多吃点，增长自己的修为来得最实在。毕竟这世间最靠得住的，永远只有自己强大的实力。我埋头苦吃，丝毫没有注意到一道凌厉而不善的目光，已经如同利剑一般，穿过重重宾客，牢牢地锁定在了我的身上。高台之上，百花仙子正与几位地位尊贵的老神仙寒暄，而牵牛花也像一只开屏的孔雀，享受着前所未有的追捧和艳羡。当他的目光不经意间扫过我所在的角落时，精致妆容下的笑脸瞬间凝固了。他的眉头微蹙，眼里是毫不掩饰的厌恶与鄙夷。他不动声色地对身边的仙娥低语了几句，便提着华丽的裙摆，仪态万方地朝我这边走了过来。我当时正将最后一口桃花酥塞进嘴里，腮帮子撑得鼓鼓的，一抬头便对上了他那双居高临下的眼睛。不妙！我当是谁呢？牵牛花在我面前站定，用一方绣着金丝牡丹的手帕，优雅地在鼻尖前轻轻扇了扇。这不是我落魄时总是和我作对的冤家毛毛虫吗？我一愣，
谁和他作对了？哪次不是他故意找茬欺负人？况且我之前的功力明明又打不过他。可霎时间，周围所有的目光都聚焦到了我的身上，我感觉自己的脸颊瞬间烧了起来，从耳根一直红到了脖子。我下意识地站起来行礼，毕竟他如今身份不同往日。可嘴里塞满的糕点也咽不下去，吐不出来，没法开口讲话，让我狼狈到了极点。真是奇怪了。牵牛花轻笑一声，百花宴是什么阿猫阿狗？哦不，是什么阿虫阿蚁都能进来的地方吗？我母后设宴，邀请的都是3界之内有头有脸的人物，怎么会混进来一只连人形都维持不稳的低等妖精？我鼓着腮帮子，低头看了看自己，我这人形不是画的，挺好的吗？我身上的这件蝴蝶精雨衣曾让我沾沾自喜，此刻在他的审视下，将我的卑微和寒酸暴露无遗。瞧瞧你这吃相，他伸出带着华丽宝石的纤纤玉指，真是没见过世面的东西，跟饿死鬼投胎一样。不知道的还以为我百花仙境连饭都管不饱，要靠你这么一只虫子来丢人现眼。周围传来一阵压抑不住的窃笑声，我窘迫得无地自容，恨不得立刻在地上挖个洞钻进去。我终于艰难地将嘴里的食物咽下，鼓起勇气想为自己辩解一句，我是收到了拜帖才来的。拜帖？牵牛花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夸张的眼唇笑了起来，就凭你？是谁瞎了眼会给你发拜帖？哦，我知道了。他恍然大悟般的一拍手，定是你这不知廉耻的虫子，偷了谁的拜帖混进来的吧？真是狗改不了吃屎，虫子也改不了钻洞偷东西的习性。我没有。我急得满脸通红，猛地站了起来，因为起得太急，甚至撞翻了身后的椅子，发出一声刺耳的响动。大殿内瞬间安静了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了我们这边，包括高台上的百花仙子。牵牛花见成功的将事情闹大，脸上的得意之色更浓了。他就是要当着所有人的面，先把我的名声搞臭，说我低贱且道德败坏。因为我知道他太多不堪的过往，他只有先入为主，让所有人认定我是个卑鄙小妖，才不会威胁到他。他还要用这种方式警告我，如今的他一根手指头就能轻易地碾死我。你没有什么？没有偷？那你倒是说说，你这区区100年的修为，连做我的花肥都不配，是哪来的资格踏入这仙境的？他步步紧逼，高傲地扬着下巴。你真以为穿上一件不属于你的皮囊，就能掩盖你那卑贱的出身和肮脏的血脉吗？虫子永远都是虫子，只配在泥土里蠕动。我感到愤怒和屈辱。换了以前，我肯定已经和这牵牛花打起来了。可现在她是高高在上的公主，被她如此诋毁，我也无可奈何。我紧紧地攥着拳头，想大声地告诉所有人，她是个肮脏不堪、与牛蛙精苟合的女人。可是我不能。没有人会相信一只毛毛虫的话，去质疑一位即将嫁给龙太子的公主。他们只会觉得我是在嫉妒，是在污蔑，是在发疯。看我气红了脸，牵牛花的脸上露出了一抹嘲讽的笑。我今天就把你这个毛毛虫剁碎了当花肥。牵牛花说着，伸出手指准备运气。且慢，公主殿下。有人适时打断了他。百花宴上不可胡来。我循声望去，只见一位身穿贵色宫装、发髻梳得一丝不苟的老妇人正缓步走来。桂花嬷嬷，她是百花仙子身边最德高望重的老嬷嬷。桂花嬷嬷走到牵牛花身边，对着牵牛花微微屈膝，语气恭敬，却又带着一丝不容置喙的意味。小妖混进来是小，公主殿下与之相争，却是有失身份之举。牵牛花显然有些不甘心，还想再说些什么。桂花嬷嬷继续道：仙子请公主过去，要介绍仙界长老与您认识。公主请一步。牵牛花闻言只好冷哼一声，狠狠地剜了我一眼。在转身离开的瞬间，她压低了声音，用只有我们2个人才能听到的音量，在我耳边阴冷地说道：东西可以乱吃，话不可以乱说。今天算你运气好，再有下次，我定要拔了你的虫皮，让你魂飞魄散。说完，他这才换上一副乖巧的笑容，跟着桂花嬷嬷向高台走去。
但在走了几步之后，他像是又想起了什么，回头对着门口的守卫天兵朗声道：“以后都给我记住了，像这种不入流的低等妖精，没有我的允许，一概不准放入百花仙境，别让什么烟杂东西脏了仙境的土地。”我在一众鄙夷的目光中被赶出了仙府，一边落寞，一边后怕，一边摸着藏在袖里的一堆糕点，暗暗窃喜。我揣着满袖子的糕点，狼狈地从云端被踹下，只想赶紧回到我的小木屋里，继续把这些糕点吃掉。我找了个隐蔽的溪边大石头坐下，这才小心翼翼地从袖子里掏出那些战利品。糕点被挤得有些变形，但依旧散发着诱人的灵气和甜香。我拿起一块桃花酥，迫不及待地塞进嘴里，香甜的味道抚平了我方才受到的屈辱和惊吓。我满足地眯起眼睛，又接连吃了桂花糕、芙蓉酥，每一口都化作实实在在的妖力，在丹田中汇聚。被羞辱的愤怒渐渐被这实打实的好处冲淡。没错，什么公主，什么真神，都不如自己变强来的可靠。就在此时，一股腥臭湿滑的恶风猛然从旁边的芦苇丛中扑面而来，我心中警铃大作，还没来及做出任何反应，一个巨大而沉重的黑影便以雷霆万钧之势狠狠地撞在了我的身上。砰！我被撞飞出去，重重地摔在几米外的地上，喉头一甜，一口鲜血喷了出来，五脏六腑仿佛都移了位，浑身上下的骨头都像是散了架。我挣扎着抬头，模糊的视线中，那个庞大的黑影一步步向我逼近。该死的牵牛花，这都不肯放过我，找人来杀我灭口来了呀！牵牛花派你来杀我，就这么等不及吗？我怒吼问道。然而回应我的是一阵低沉沙哑，仿佛砂纸摩擦般的古怪笑声。嘿嘿嘿，牛蛙精！他浑身布满了黏糊糊的疙瘩，巨大的嘴巴咧到耳根，两只铜铃般的大眼珠子闪烁着绿光。是他，那天和牵牛花在屋里苟合的牛蛙精。我那天什么都没看见。我惊恐地向后挪动着身体，我与你无冤无仇。牛蛙精伸出长长的舌头，舔了舔自己宽大的嘴唇。无冤无仇？嘿嘿，小虫子，本来确实如此。他一步步走近，但谁让你身上有迷人的气息呢？气息？我愣住了。他猛地深吸一口气，脸上露出无比陶醉的神情。啊，就是这个味道，虽然很微弱，但绝对错不了，至纯至阳，精粹无比。怪了，真是怪了。一只小小的毛毛虫身上怎会有两种如此尊贵的气息？嘿嘿嘿，不管了，小虫子，你这内丹我要定了。我的脑子嗡的一声，瞬间一片空白。真神？难道是黑乌鸦？两种？难道我还染上了牵牛花的气息？还是说今天糕点吃多了，被他误判？这牛蛙精竟是想夺走我的内丹，将这份天大的机缘据为己有。你做梦！我目眦欲裂，强撑着剧痛的身体从地上一跃而起，调动起全身的妖力，凝聚在掌心，狠狠地向他拍去。然而牛蛙精只是不屑地冷哼一声，他甚至没有躲闪，任由我的妖力击打在他年华的皮肤上，如同泥牛入海，只激起一层淡淡的涟漪。不自量力！他那巨大的蛙蹼猛地一挥，一股腥臭的狂风迎面拍来。我根本来不及反应，就感觉像是被一座大山正面撞上，身体再次倒飞出去。这一次摔得更重，连骨头都发出断裂的咔嚓声。实力的差距太大了。牛蛙精一步步走到我的面前，居高临下地看着我。别挣扎了，小东西。他那张丑陋的大脸上充满了狂热。你的内丹将会成为我突破千年瓶颈的钥匙，我会用它成为这妖界最强大的存在。他的手掌上开始凝聚起一团令人心悸的墨绿色妖气，缓缓地朝着我的丹田位置压了下来。我能清晰地感受到，我体内的内丹下一秒就要被活生生地从我身体里剥离出去。死亡的阴影从未如此清晰地笼罩着我。不，我不想死。我好不容易在百花宴上吃够糕点，好不容易找到能帮我修炼的黑乌鸦。黑乌鸦！电光火石之间，一个念头如同闪电般划过我濒临崩溃的意识。
羽毛，我还有2根羽毛。我拼尽全力，用那只还能勉强活动的手，挣扎着伸向怀中。那件华丽的雨衣已经被撕得破烂不堪，但幸运的是，那2根被我贴身收藏的羽毛还在。去死吧！牛蛙精狞笑着，手掌猛然下压。就在那千钧一发之际，我将那根黑色的羽毛从怀中拔了出来。鸭哥，救我！手中的羽毛在我喊出声的瞬间，立刻化作一缕黑烟，在我面前迅速凝聚。一个高大挺拔的身影凭空出现，他背对着我，一身玄色长袍无风自动，墨色的长发在夜风中轻轻飘扬。黑乌鸦，他来了！他冷冷地注视着眼前的牛蛙精，一股比牛蛙精强大千百倍的、带着神圣与毁灭气息的威压从他身上弥漫开来，笼罩了整片天地。牛蛙精的妖气在黑乌鸦出现的瞬间便被吹得摇摇欲坠。你是什么人？牛蛙精全然没了方才的嚣张气焰。黑乌鸦缓缓地转过身，滚！他薄唇轻启，只吐出了一个字，那声音不大，却像一道天雷，狠狠地劈在了牛蛙精的神魂之上。牛蛙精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庞大的身躯竟被这一个字震得倒飞出去，在地上犁出了一道深深的沟壑。他挣扎着爬起来，连滚带爬地消失在了芦苇丛的深处。一时间，溪边恢复了寂静，只剩下潺潺的流水声和我的心跳声。危机解除，浑身的剧痛再次席卷而来。我挣扎着想要坐起来，却牵动了伤口，疼得快哭出来。黑乌鸦终于回过身，月光洒在他的脸上，将他本就俊朗的五官勾勒得更加深邃分明。黑色的长袍衬得他愈发挺拔，那股子禁欲又强大的气息，比上一次见面时更加勾人了。我看得有些呆了，一时竟忘了自己身上的伤。他缓缓蹲下身，眉头紧锁，你怎么会惹上这种东西？他的声音里带着一丝嫌弃。我顿时觉得委屈极了，眼眶一红，瘪着嘴道，还不是因为你。黑乌鸦愣住了，俊美的脸上写满了莫名其妙。因为我？是啊，我理直气壮地控诉，那牛蛙精说我身上有你的气息，至纯至阳，所以才要挖我的内丹。他先是错愕，随即耳根处竟泛起了一抹可疑的红晕。他有些不自然，轻咳了一声，胡说八道。看到他这副模样，我心里那点旖旎的小心思又开始活络起来。我身上的伤还在其次，可牵牛花的威胁，还有刚才牛蛙精的话，都让我清醒地认识到，我如今这点功力，在这弱肉强食的妖界，根本就是一块任人宰割的肥肉。想要活下去，想要不被欺负，我就必须变得更强。而眼前这个男人，就是我变强的唯一捷径。我看着他近在咫尺的俊脸，闻着他身上清冽好闻的气息，心脏不争气的砰砰狂跳。我不能放过这个机会。我的手悄悄地伸向怀中，那里还静静地躺着最后一根羽毛。黑乌鸦似乎没有察觉我的小动作，他伸出手，似乎是想扶我起来。就在那一瞬间，我猛地将最后一根羽毛抽了出来，紧紧攥在手心，用尽全身力气喊道：我用第3根羽毛，要你再渡些阳气给我。黑乌鸦人傻了，伸出的手僵在了半空中。他脸上的表情从错愕到震惊，再到不敢置信，最后化为滔天的怒火。你说神吗？他那双深邃的眸子里燃着2簇火焰，仿佛要将我烧成灰烬。我被他吓得缩了缩脖子，但手里的羽毛却握得更紧了。我豁出去了，红着脸硬着头皮重复道，我说我要你的阳气，你今晚得再陪我睡一次。你这个不知廉耻、恩将仇报的虫子！黑乌鸦气得浑身发抖，英俊的脸庞因为愤怒而涨得通红。我刚刚才救了你的命，你竟然又想故技重施！我也是为了活命啊！我看着他气急败坏的样子，心里又怕又羞，声音也带上了哭腔。而且你刚刚的样子更帅了。最后那句话我说的比蚊子哼哼还小声。他的胸膛剧烈地起伏着，显然是气到了极点。他死死地瞪着我，那眼神恨不得把我千刀万剐。然而我手中的羽毛开始散发出淡淡的黑光，那是他亲口许下的承诺，是无法违抗的法则。
他感受到了那股束缚力，脸上的表情变得更加屈辱和愤怒。他闭上眼睛，仰起头，喉结上下滚动，发出了一声既像是咆哮又像是悲鸣的低吼。我看着他这副被气得快要爆炸却又无可奈何的样子，心里竟然生出了一丝异样的快感。强制爱，我是个 S 没错吧？我壮着胆子从地上一瘸一拐地爬起来。鸭哥，你就从了我吧，无耻！他咬牙切齿地骂道。我脸颊滚烫，心如擂鼓。我豁出去了，闭上眼睛，踮起脚尖，笨拙地将自己的唇印上了他那紧抿着的带着一丝凉意的薄唇。他的身体猛地一僵，浑身的肌肉都绷紧了。这一次他没有再挣扎，只是抱起我回到了小木屋里。我能感受到一股比上一次更加精纯更加磅礴的阳气，如同决堤的江河，从他的唇齿间汹涌地涌入我的体内。窗外的月光似乎也害羞地躲进了云层。黑乌鸦紧紧攥着拳，青筋暴起，却只能任由那只胆大包天的毛毛虫在它身上予取予求。而我一边红着脸吸取着让它功力大增的养料，一边还忍不住在心里偷偷感叹：它真好看，味道也真好。第二天我醒来的时候，黑乌鸦如预料中一样已经消失了，枕边空空如也，连一根羽毛都没有了。缘分已尽，它应该很讨厌我吧？我心中掠过一丝难以言喻的失落，但很快这丝失落便被体内汹涌澎湃的妖力所取代。我能清晰地感觉到我的身体正在发生着翻天覆地的变化。我从床上跃下，赤足走到铜镜前，镜中的景象让我彻底惊呆了。原本略显青涩平凡的五官，此刻竟变得精致绝伦，皮肤白皙通透，仿佛上好的羊脂美玉，一双眼睛更是水波流转，顾盼生辉，美的甚至有几分百花仙子那范儿了。我甚至能感觉到我的真身仿佛正在朝着化蝶的形态蜕变。黑乌鸦的阳气其功效远超我的想象，仅仅2夜便让我脱胎换骨，修为更是直接冲破了中阶的壁垒。我欣喜若狂。此时屋外却传来了一阵喧哗之声。听说了吗？龙太子殿下悔婚了。悔婚？为何啊？那牵牛花不是刚被认回来的百花仙子之女吗？这可是天赐的良缘啊！谁说不是呢？可龙太子殿下态度坚决，说自己已经有了意中人。天帝拗不过，只好同意了。我的天，意中人，谁能比花公主身份更尊贵？我竖着耳朵听着外面的议论，嘴角忍不住疯狂上扬。痛快，真是太痛快了！想必是哪位神仙有千里眼，看到了那日他与牛蛙精的丑事，告知了龙太子。龙太子特意找了个还算体面的理由悔婚罢了。牵牛花那样的女人根本不配拥有那样尊贵的夫君。我正沉浸在幸灾乐祸的喜悦中，破旧的木门却轰的一声被人从外面用蛮力踹开了。几个身披金甲、杀气腾腾的天兵冲了进来。就是他！拿下！我大惊，你们凭什么抓我？我调动起全身的妖力，准备反抗。然而这些结成战阵的天兵将我死死压制。数个回合之后，我便妖力不支，被一道金色的绳索捆了个结结实实。我被粗暴地押解着，带到了百花仙境深处的一座阴冷潮湿的地牢里。他们将我绑在一个十字形的形架上，冰冷的铁链穿透了我的琵琶骨，剧痛瞬间传遍全身。很快，穿着一身华服却满脸怨毒之色的牵牛花走了进来，他的身后跟着2个手持长鞭的仙娥。毛毛虫，你是不是很得意？是不是你散播我的谣言，让龙太子退婚？呸！我毫不畏惧地迎着他的目光，你做出那等不知廉耻的龌龊事，就该想到有今天。龙太子殿下英明神武，岂会娶你这种水性杨花的女人？你找死！牵牛花被我彻底激怒，尖叫一声，对旁边的仙娥命令道：给我打，狠狠地打，把他的嘴给我撕烂。那2个仙娥立刻上前，手中附着着雷电之力的长鞭，毫不留情地抽打在我的身上。他，皮开肉绽，血肉模糊。
剧烈的疼痛让我浑身痉挛，但我却咬紧了牙关。我越是倔强，牵牛花就越是愤怒。他狞笑着，你这条卑贱的虫子，今天我就让你尝尝修为被毁，打回原形的滋味。他说完，亲自拿起一柄闪烁着寒光的匕首，一步步向我走来。作为公主，滥杀无辜，他怎么敢啊？他也想挖我的内丹。看来今天我的小命就要断送在这里了。反正横竖都是一死，我也要让他不痛快。牵牛花，你这个贱人！我用尽全身的力气大吼道，你以为杀了我就没人知道你的丑事了吗？你和那只肥大的蝎子精在花丛里翻云覆雨，你还和那只腥臭无比的牛蛙精苟合，你身上的骚味隔着10里地都能闻到，你就是一个不知廉耻的婊子！我的骂声在地牢里回荡，牵牛花的脸色涨成了猪肝色。你胡说！你这个贱婢！我要杀了你！我要把你碎尸万段！他气急败坏地尖叫着，手中的匕首疯狂地朝我刺来。但就在匕首即将刺入我丹田的那一刻，他却突然停住了。他收回匕首，露出一抹诡异而扭曲的笑容。杀了你？太便宜你了！他阴冷地盯着我，你不是找不到男人双修吗？你这么饥渴，我今天就好好满足你。他转过身，对地牢的守卫吩咐道，去，把前几日抓到的那几只发情的癞蛤蟆和牛蛙精都给我带过来。我瞬间明白了他想干什么。好歹毒！我惊恐地看着他，不敢相信自己听到了什么。牵牛花，你这个疯子！你敢？你看我敢不敢？牵牛花笑得花枝乱颤，今天就让你也尝尝和我一样的快乐。很快，地牢的铁门被打开，几个守卫扔进来了几只巨大无比、浑身长满脓包的癞蛤蟆，还有几只眼睛血红、散发着浓烈腥臭的牛蛙精。他们一进来，就用那贪婪而淫邪的目光死死地锁定了被绑在刑架上无法动弹的我。我彻底陷入了绝望，这比死还要可怕10000倍。我剧烈地挣扎起来，铁链勒进血肉，带来钻心的疼痛。我的脑海中一片空白，只剩下无边的恐惧和恶心。不要过来！滚开！那些丑陋的怪物一步步地向我逼近。我能闻到他们身上那令人作呕的腥臭，能看到他们嘴角滴落的粘液。我闭上了眼睛，2行绝望的清泪从眼角滑落。鸭哥，救我！早知道我昨天就留着那根羽毛了，呜呜！可这一次我没有羽毛了。轰隆！一声巨响，整个地牢的顶部被一股无可匹敌的巨大力量直接掀开。璀璨的阳光和圣洁的仙气倾泻而下，将地牢内的阴暗与污秽一扫而空。那些正要扑向我的牛蛙和癞蛤蟆，连惨叫都没来得及发出一声，便瞬间化为了飞灰。我震惊地睁开眼，逆着光看到了一个熟悉而又挺拔的身影，如天神般降临。他一身玄衣，墨发飞扬，是黑乌鸦。他来了！他听到我的召唤，来救我了。而在他的身边站着一位雍容华贵、仪态万方的绝美仙子，是百花仙子。牵牛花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她难以置信地看着突然出现的2人，吓得浑身发抖，扑通一声跪倒在地。母后，您怎么来了？百花仙子没有看他，而是将目光投向了我，那双温柔的眼眸中充满了无尽的愧疚与心疼。黑乌鸦身形一闪，便出现在我的面前。他挥手斩断了束缚我的铁链，将我从刑架上抱了下来。我虚弱地靠在他的胸前，闻到一股熟悉的、清冽的气息。我抬头看他，却见一对峥嵘的龙角从他墨色的发间缓缓生出。他哪里是什么黑乌鸦，这分明是一条威风凛凛的9天青龙。你是龙太子？他低下头，声音沙哑，除了我，你还想嫁给谁？我还没回过神来，只见他已经转过头，望向早已吓得魂飞魄散、瘫软在地的牵牛花，声音里不带一丝一毫的感情，却字字如刀。他也是你感动的？牵牛花瘫软在地，面如死灰。殿下，我不知道他是您的人。龙太子目光冰冷，凶狠地瞪着他。牵牛花见状，连忙将求助的目光转向百花仙子，
连滚带爬地扑到他脚边，抱着他的裙摆哭诉起来：母后，母后救我！我是您的女儿，是这仙境的公主啊！这个卑贱的毛毛虫，他以下犯上，顶撞于我，我不过是想略施惩戒，教训一下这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妖罢了。母后，您可要为我做主啊！他的哭声凄切，仿佛受了天大的委屈。我靠在龙太子温暖的怀里，冷眼看着他颠倒黑白的表演。而此时，一直沉默不语的百花仙子终于动了。她缓缓走到我的面前，眼眸里蓄满了泪水。她伸出手，颤抖地抚摸着我的脸颊，泪水如断了线的珠子般滚落。我的孩子，我的好孩子，是母后对不起你。一声母后，将我彻底劈懵了。跪在地上的牵牛花更是瞪大了眼睛，脸上写满了惊骇与不可置信。她失声尖叫道：母后，您在说什么胡话？我才是您的女儿啊！这个卑贱的毛毛虫，它是个什么东西？住口！百花仙子猛然回头，哪里还有半分平日的温婉？你这个鸠占鹊巢的妖精，竟还有脸在这里颠倒黑白！百花仙子指着牵牛花，声音因激动而颤抖。千年前，魔族来袭，我为护女儿，用本命仙元在她身上设下了一道化形咒，将她的公主神格尽数封印，化作最不起眼的凡虫之躯，藏于山野。同时，我用牵牛花藤蔓造了一个与她气息相似的假身，用来迷惑敌人。不想那假身竟在千年后生了灵智，机缘巧合下窃取了本该属于我女儿的信物，跑到我面前冒认身份。她转向我，眼中是化不开的悲伤。我可怜的孩子，是母后无能，竟被这妖物蒙蔽了双眼，让你在外受了这么多年的苦，还险些丧命于这毒妇之手。我才是真正的公主，我才是拥有神族神格的仙子。难怪那牛蛙精说我身上有2种尊贵的气息，一种是龙太子都给我的至阳龙气，而另一种则是我与生俱来却被封印的神族气息。原来我不是什么卑微的毛毛虫，而是公主。而牵牛花在听完这一切后彻底崩溃了。不，这不是真的，我才是公主，我才是。她疯了似的嘶吼着，想要扑向百花仙子，却被龙太子一道金光直接打飞出去，狼狈地撞在墙上，口吐鲜血。贼人，休得再狡辩！百花仙子面沉如水，眼中再无一丝怜悯。你偷我女儿身份，想她尊荣，辱她名声，如今还想害她性命，桩桩件件皆是万死之罪。牵牛花吓得魂飞魄散，她知道一切都完了。她连滚带爬地跪到百花仙子脚下，涕泪横流地磕头求饶：仙子饶命，仙子饶命啊！我再也不敢了，求您看在我伺候您这么多时日的份上，饶我一命吧！她的哭喊凄厉无比，然而百花仙子只是冷冷地看着她。最终，百花仙子叹了口气，眼中流露出一丝疲惫：我虽恨你入骨，但我百花一族从不妄开杀戒。牵牛花闻言，眼中顿时燃起一丝希望，但死罪可免，活罪难逃。百花仙子素手一挥，一道七彩霞光笼罩在牵牛花身上。只听一声凄厉的惨叫，牵牛花那华丽的宫装寸寸碎裂，在地上化作一株蔫头耷脑、灵气全无的普通牵牛花。她一身的修为被尽数剥夺。百花仙子又看向地牢角落，那里一只肥硕的牛蛙精正瑟瑟发抖，正是之前想要挖我内丹那个。还有你！百花仙子眼中闪过一丝厌恶，助纣为虐，意图不轨，同样难辞其咎。又是一道霞光闪过，牛蛙精也惨叫着被打回原形，一身妖力荡然无存，变成了一只只会呱呱乱叫的普通牛蛙。看着牵牛花和牛蛙，百花仙子下令道：我以百花之主的名义赐婚于你2人，从今往后你们便生生世世为夫妻，永不分离。这惩罚比杀了他们还要狠。对于心高气傲、一心只想攀附权贵的牵牛花来说，与一只他打心底里瞧不起的牛蛙精永世捆绑，无疑是最恶毒的诅咒。后来我听仙娥说，那牵牛花和牛蛙精被扔到了凡间最偏远的一处山坳里，即便被打回原形，他们依旧死性不改，仗着自己曾是公主和大妖。
在山中蒙骗那些未开灵智的小兽，建立了一个可笑的王国，继续做着他们的贵族大梦。而我在百花仙境调养了许久，终于接受了自己的新身份。百花仙子，也就是我的母后，为我解开了身上的封印。那一刻，我体内沉睡千年的神格彻底苏醒，我褪去重生，化作了真正的自己。龙太子也日日陪在我身边，喂我吃鲜果，给我讲天界的故事。我才知道，他第一次见我，并非在西边，而是在千年前。那时我尚在襁褓，他奉天地之命前来祝贺，曾抱过我一次。他说，从那时起，我的气息就刻在了他的神魂里。那你为何要退婚？他刮了刮我的鼻子，笑道，那冒牌货身上的气息驳杂不纯，根本就不是你。我自己的媳妇，难道还会认错？我当然要退了那桩荒唐的婚事，然后亲自来把你这只胆大包天的小虫子捉回去当我的太子妃啊！阳光正好，仙气氤氲，他俯身吻住了我。从此以后，我便和龙太子在9重天的太子宫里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全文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每天上新精彩小说，喜欢就订阅吧。